火能猎捕赛之后，萧炎一行人顺利进入了内院。回到内院宿舍，萧炎重重长叹一声，带口强行吊着的气终于可以松懈了，随之而来是如潮涌般的疲惫，让他身形一个踉跄，差点瘫倒在地。就在此时，一道飘渺的气息显化而出，正是沉寂了许久的药老。老师，可有探查到陨落星年？瞧见药老的现身，萧炎颓然的神色一震，急切询问道。药老抚须摇头，从进入内院开始，他就在仔细感知陨落星年。通过异火间的联系，药老能清晰感觉到陨落星年就在附近，可有一股玄妙神秘的力量，隔绝了古灵冷火与陨落星年之间的感应，让他无法准确定位。顿了顿，药老又补充道，虽说他无法确定陨落星年的位置，却是寻到了一股古朴闭塞的气息，很可能就是封印陨落星年的地方。闻言，萧炎不由得握紧了双拳，神采奕奕的脸庞上是藏不住的兴奋。如若能够寻到这抹异火，他的焚决定将成长到更为可怕的地步。一声轻微的叹息声打断了萧炎的幻想。在这内院中，很多事情都要靠你自己。药老认真叮嘱。内院长老卧虎藏龙，更是藏匿着几位连他都忌惮的老怪物。如若贸然出手，药老很可能会暴露。不过，与之对应，内院的强大底蕴，就连魂殿也要忌惮3分。萧炎在这里修行，倒不用担心那些诡异的灵魂体追击至此。萧炎微笑点头。过去他太过依赖药老的力量，如今药老无法出手，恰好是对他的绝佳历练。交代完这些，药老再次潜入了那枚纳戒之中。他在外面待得太久，可能会被那院长老感知到异常。次日清晨，休憩过后的萧炎感觉体内聚集的疲惫一扫而空，状态甚至远超之前。火能猎捕赛，他与内院前辈战斗的经验与感悟，经过一晚上的沉淀，完全反馈到了萧炎身体之上，让他隐约间触碰到了晋级的门槛。就在萧炎感悟体内斗气之时，轩儿神色焦急地找了过来。外面突然来了10几位新生，说是有事请求萧炎。闻言，萧炎一怔，他们这才刚进入学院，为何这些新生会大张旗鼓来寻他帮忙？来到阁楼大厅，萧炎与轩儿见到了这群新生。听闻萧炎的询问，一位位新生脸上皆是露出愤愤然的表情。原来内院有着一个不成文的规矩，新生进入学院后需要向前辈进贡火能，这原本只算是一个陋习，忍一忍也就过去了。可是今年萧炎带着这群新生在火能猎捕赛大杀四方，不仅夺走了内院老生的诸多火能，而且折杀了他们身为前辈的颜面。这群老生忍不下这口气，滋生出了报复的念头。老子惹不起萧炎，还搞不定你们这群毛头小子吗？于是这群老生成群结队前来敲诈新生。刚上供完，另一群老生又赶来索要火能，一批之后又一批，根本没完没了。说到这里，大厅内的新生皆是义愤填膺，愤怒的脸庞涨得通红。我们宁愿将火能交给萧炎学长，也不给那些混蛋！一位新生激动地喊道。他们心中早已憋了一肚子怨气，如若萧炎能够帮他们解决这个麻烦，他们非常乐意将火能贡献给萧炎。这一句话就好像平地惊雷，瞬间点燃了整个新生群。一位位新生高举手臂，大声附和：对，宁愿交给萧炎学长！震天动地的呼喊声轰然炸开，声浪一潮高过一潮。见到被人群簇拥的萧炎，虎家精致的俏脸闪过一抹诧异，那双妩媚多情的桃花眸死死盯着眼前少年。这小子竟然在新生中拥有了这等声望，这一抹抹投射而至的炽热目光，都是对萧炎掩盖不住的敬佩。虎家的胸脯微微起伏，他第一次觉得这世间竟然还有这么耀眼的男人，让他不由得内心一颤。虎家的异样引起了轩儿的注意，同为女人，轩儿能敏锐察觉到虎家秋水般的双眸中蕴含着的绵绵情意，感觉到轩儿望来的目光，虎家仓皇抬头望向了阁楼天花板，装作一副若无其事的模样，双颊却是不自控地拂过2抹羞红。轩儿瞧见虎家那副心虚的模样，无奈地摇了摇头，却也只是淡然一笑，便又将目光转回了萧炎身上。萧炎这边，他被这群新生推进了纷争漩涡的中心，他自然不会去索要新生的火能，他可不想像老生那般仗势欺人。不过既然是他带着这群新生闯过火能赛，他就有义务扫平之后的麻烦。走！萧炎豁然起身，朝着众人挥了挥手，示意大家跟上。他决定亲自跑一趟，帮眼前新生抹除这些麻烦。穿过漫长的亭廊，众人来到一处连排院落。此时8名趾高气扬的老生正堵在院门口，上挑的嘴角挂满了戏谑与轻蔑，道：不用再废话了，乖乖交出火能，破财免灾。在他们对面簇拥着一群愤怒的新生，一位位皆是铁拳紧握，气得面红耳赤，却又是敢怒不敢言。新生不会再给你们缴纳火能了，学长们请回去吧。一声突然之话让在场所有人为之一惊，不约而同将目光投向了声音传来的方向。萧炎缓步走出，
目光直直盯着那群老生。是萧炎学长！新生顿时爆发出了热烈的欢呼声，流转的双眸既是燃起的希望，也是掩盖不住的敬畏。听闻萧炎的名字，老生脸庞不自觉阴沉了下来。他们听说过萧炎的事迹，对这位能击败罗侯的新生也是极为忌惮。一位老生不想放弃这收取火龙的机会，他猛地咽下一口唾沫，跨步而出，道：“萧炎，不要太嚣张，我们可是青山的人。”只听破风声骤然而起，萧炎手臂一挥，手中巨大的黑齿便是直指说话之人的咽喉，吓得后者顿时面如死灰，豆大的冷汗不断滴落。该缴纳的，我们新生已经缴纳了。旋即，萧炎目光一寒，补充道：“不该缴纳的，我们绝技不会再缴纳。你们若还要在此纠缠，别怪我萧炎下手凶狠了。”感受到萧炎目光中的寒意，这名老生不自觉后退了几步，半晌后撂下一句狠话：“你等着！”而后一挥袖袍，悻悻然地逃离了现场。他原本的念想是借助青山的威望，让萧炎这个愣头青知难而退，没想到萧炎根本不吃这一套，还让他颜面扫地。待到这群厌恶的老生退去，新生热络地迎了上来，将萧炎围在中央。萧炎学长，这次又多亏你了。众人你一言我一语，真诚地向萧炎表达着谢意。神采奕奕的脸庞写满了兴奋，方才萧炎的举动实在是太解气了。薰儿浅笑着凝视着萧炎，月牙般的美眸含着风情月意。他连步上前，向萧炎提出了一个建议，那就是建立一个自己的势力，这样既可以保护这群新生，又可以凝聚力量对抗内院的老生。薰儿的建议一经抛出，就得到在场所有人的认可，新生们都迫不及待想要加入萧炎建立的势力，更不要说里面还有迦南学院第一女神薰儿。萧炎也觉得薰儿的考虑非常周到，于是开创了盘门，寓意大家情谊坚如磐石，并将这群新生全都收纳到了盘门之中。之后，他就将开宗立派的事宜一股脑委托给了薰儿，自己成了甩手掌柜，偷偷溜向内院的古塔方向。那里正是药老感知到异样气息的地点。来到这座古塔面前，萧炎感觉到一股岁月洗礼的悸动，这种古朴的沧桑感以及塔身流露出的玄妙威压，让他不自觉倒抽了一口凉气。这就是内院老生提到的天坟炼气塔，果然不同寻常。萧炎定了定心神，进入到了古塔之中。在他踏入大门的瞬间，只觉一股火焰蹿升而起，于他体内游走徘徊。正在萧炎诧异间，药老突然的声音吓了他一跳：“无形无色，借心而显。”这是陨落星年！轰隆隆的，萧炎只觉被雷电劈过，脑袋一片空白，茫然的眼神中尽是不可置信，身体怔怔地僵在原地。